是说要有同样的轮廓，才能被算作是一家人。是不是说会有很多个以后，无论怎样都属于我们。是不是说会有说不完故事，归于你，归于我们一家。我会在这里傻傻的一直等你，不管大雨是否突然来袭。我会在这里将一切安排就绪，只等你一句。我会在这里默默地守护着你，就连呼吸也怕打扰到你。也许这就是家人的意义，多美丽。第七题，哎，七道题都一样啊，看来这次稳了呀！赶紧，第八题，还是 C， 选 C 吗？啊，我选的是 A 啊，咱俩谁错了？我不能错啊，这道题我算了两遍，我还验算了一遍，我肯定没错。选 A， C， 我说 C 就是 C， 咱俩打赌吧，要是这道题选 A， 咱一会儿选 D。一回吗？他可是苏玉。听说没有，这孩子他妈又嫁人了。哎，他嫁人有什么新鲜的？人家两口子都离婚十多年了。不是，人这一次傍个大款。大款？那趁多少钱呢？趁钱，大别墅，好几辆的车，还好几家公司呢。这么有钱，岁数应该不小了吧？岁数，跟苏玉他妈差不多。二婚，那肯定是啊。听说对方也带个男孩。嘿，你们说说哈，守着自己的儿子不养，却给别人当后妈，真是差了。爸，回来了。回来了，儿子。这什么呀？十斤土豆。怎么卖这么多？这可不是买的，街口领的。只要过去听听课呀，就能免费领箱土豆。说吧，又骗了多少钱？您能不能别老跟一群老头混？您才多大岁数啊？还有，我跟您说过多少次了，那些免费领东西的都是骗人的，目的是给你们洗脑，买一堆没用的保健品。我这可不是保健品，我这是膏药，
专门治我这腰伤的，而且才9.90元，哪儿捡这便宜去？就算这膏药不好使，9.90元土豆总值吧？嘿嘿，儿子，你不是爱吃土豆吗？快去烤几个。嘿嘿嘿，这就是你的10斤土豆，怎么了？这就是9斤土1斤豆。哎，我瞅瞅，我瞅瞅。这不坑人吗？这个。不过也没错，土豆土豆，土跟豆嘛。爸，膏药您贴了吗？先生太太，菜上齐了。嗯。哎，阿姨，我来帮他包，您下去休息吧。吴斌，吃饭。无比，嗯，阿婷说你最爱吃帝王蟹，今天专门去海鲜市。请注意您的措辞。我有自己的妈，她去世了。您要是也死了，那我也喊您一声妈。混蛋！你怎么说话呢？正好别生气，孩子头一回见，生分点儿，难免的。别给他包，让他自个儿包。哎呀，行了，这岁数的孩子都叛逆，我那儿子比他还倔呢。我听说你儿子也上高二了。对呀。在哪个学校上学呢？叫什么高中来着？哎呀，一下子想不起来了，反正就是他们那片儿一普通高中，教学环境什么的嘛，就那么回事儿。不过孩子总能考个全校第一名。那这么好的苗子，咱可不能给浪费了。转到无比那个学校去吧。私立学校，条件总归是要好一点，而且两个孩子还能相互作伴。真的？我听说那学校特难进。无比，你不吃啦？好了。这个小男孩穿的真土啊！别乱说，不能歧视家庭条件比你差的小朋友。嗯，妈，你叫这个是打算送人吗？对啊，妈妈有个朋友的儿子下个月过生日，
他拜托我给他做个雕像，给他儿子当生日礼物。是张阿姨吗？嗯。是梁阿姨吗？也不是，是妈妈新认识的一个朋友。他耳朵上有颗痣。对啊，耳朵上有痣的孩子啊，聪明。妈，那你打算什么时候送给他？嗯，等过两天妈妈有空的时候就送过去吧。来，妈妈教你画。对了，真棒。妈，今天我爸把那个女人领回家了，他们结婚了。试试。吴斌，怎么今天有时间约小姨了？小姨，帮我一忙。跟小姨有什么帮不帮的？有事直说。我想转学。转学？为什么要转学啊？啊？我爸要把他那个情妇的儿子也转到我们学校，不想看见他。干嘛呢？干嘛呢？哎，苏月，给你介绍个朋友，我同桌，他冒充。啊？冒充？冒充谁啊？冒充他呀。啊？他？他冒充谁啊？他冒充就是我。哎，同学，你是不是有点虎呀？我就叫冒充，冒充就是我的名字。你才虎呢，你爸妈才虎呢，给你起这破名。哎，那么敢问阁下尊姓大名？免贵姓韩，名波狂。韩波狂啊？哎呦，那你爸妈这一波操作也挺狂的。走吧。行。儿子，儿子，妈有件大好事要跟你说，快跟妈上车。请注意您的措辞。我只有爸，没妈。要不是因为你爸，妈当年也不会抛下你。他有什么错？大人的事情小孩不懂，他就是个死心眼儿，成天窝在那小厂子里，就知道干活。我跟他性格也不一样。他穷，不是你想象的那样。行了，咱俩今天不说这个，你先跟妈上车，咱聊点别的。你不跟我上车，我就跟你回家。
有什么事直说吧。你先吃点东西，这是北京最好吃的一家西餐厅，你先尝尝，看合不合口味。土豆就是个配菜，吃它干嘛呀？你是不是不会用刀叉呀？来，妈妈帮你切。你要再不说，那我就回去了。行行，听儿子的。咱们先说正事儿，你和我爸，就是我老公，他说要把你转到国际中学。你能不能别老干涉我的生活？什么叫干涉你的生活呀？妈妈是为你好。我老公那儿子跟你一边大，他就在那读书，你比他差哪儿了？凭什么他能？够了！我和他不可能有交集。哎，不是，脸色儿怎么这么难看啊？有吗？我不是一直都这样吗？也对，从小到大我都没见你笑过几回。哎，我要是长一张你这么帅的脸，我都恨不得每天把五官做几次排列组合。您倒好，整个一面瘫。嗯，行行行，我不说了，行了吧？咱们转一新同学啊，那又怎么样？哎，你就不好奇他啥样一个人吗？有什么可好奇的？这可没法唠。不是我说，就你这张脸，但凡有点表情，这校草这名头都不至于落我头上呢。同学们，今天咱们班来了一位新同学，请进。大家欢迎一下。完了，这校草恐怕是要更名易主了。新同学做一下自我介绍吧。我叫吴比。他劝谏的艺术对咱们现代人有什么样的意义呢？说话要理解对方的感受，对话要委婉，这样才能进行有效的沟通。而且呢，要善于倾听别人的意见，完善自我，这样才能提高修养。我看大家也困了，这样好不好？
哪位同学上来给大家唱首歌，提提神儿，好不好？谁来？没人呢，那班长，你来。老师。好。那我给大家唱一首我很喜欢的歌，《Goodbye Lonely Heart》。Goodbye, my old friend. It's time to go our separate ways. It feels so bittersweet, but you belong to yesterday.Lonely heart, goodbye. Thank you.还说自己不会唱歌，你还有什么惊喜是我不知道的？你叫苏玉啊？有事儿吗？你怎么喜欢听那么老的歌啊？你管着吗？你的耳朵上也有一颗痣？你有病啊！我跟你说，从小到大没人敢对我这个态度。你是不是偶像剧看多了，幻想自己是富二代，所有人都对你俯首称臣，只要有人敢忤逆你，就成功引起你的注意。行了，看在你长得像那个雕塑的份上，我就不跟你计较了。你说什么？我说你长得像某个雕塑，你推我干什么？我最讨厌别人说我面瘫了。屈原，名平，字元，他是战国时期楚国的著名诗人和政治家，在楚国曾经当过左徒和三闾大夫。楚辞呢，他收集的是战国时期楚国以屈原为首的一批诗人的诗歌集。就这还半张，整天睡觉。这些诗歌呢，有一个共通的特点，
也就是说啊，他们都是用楚地诗歌的形式和方言声韵来进行楚地风土人情的描写。屈原早年呢，颇受楚怀王的信任，监管内政外交大事。他提倡美政，主张对内举贤任能，修明法度；对外主张联齐抗秦，因遭贵族的排挤和诽谤，被先后流放至汉北和原乡两地。楚国郢都呢，被秦军攻破以后，屈原自沉于汨罗江。苏鄙，我知道。好，同学们，我刚刚说的呢，就是屈原的历史背景。同学们在课后啊，也可以自行搜索一下屈原的一些历史故事。哎，我那武器呢？算了，回头再买用。你能睡那么大？我都弄出来这响。我再给你们吹个更大，一会儿教你们。豆豆儿，你离那炉子远点，别烫着你。妈妈，叔叔来了。来了。哎，老规矩啊。朵朵，给叔叔拿筷子。哎，好嘞，谢谢，谢谢。朵朵，给叔叔送两个油饼过去啊。来，拿过去。嗯，这怎么多给我加了俩油饼啊？你的饭量我还不知道啊，省的两块钱不就是为了买彩票吗？还是你懂我。朵朵，赶紧收拾收拾书包，一会儿叔叔送你上学啊。哦，来，朵朵来。
身旁一切都变得美好，从今天起每时每刻都像是生命里最幸福时光，无论你在哪里家都会在。在那个地方。